路过。怎么了？我没事。给你带了点吃的，有事就叫我。顾小梦打开门时，同样衣衫不整，眼含泪花。此时，这个冷血的刽子手瞬间变得温柔暖心起来。从这里足以看出王天香对顾小梦的喜欢。直到故事结尾，我们才知道，其实吴志国和顾小梦是在演戏，两人都很清楚，如果再想不出办法将信息传递出去，就来不及了。但两人私下接触肯定会被怀疑，所以就上演了这段苦情戏，也是趁这